但即便躲到了室内哦，在这个树林的秀泰百货里头呢，民众是用跑的也要逃进百货公司，但里头的摊车却也不敌强风，直接被吹动了，货品是散落一地。白海豚发威，为新北树林秀泰百货带来狂风豪雨。好可哦！强风让民众用逃得进到百货里头，还差一点被地毯绊倒。更可怕的是，百货公司内的摊车上头装满商品，竟也被强风吹动，甚至在室内连百货人员都站不稳。不止货架被吹倒，手机壳掉满地，百货公司1楼内部一片狼藉。这一场风雨将持续影响北台湾，提醒民众在外要注意安全。东森新闻社会中心新北报道。好，我们看到今天风雨其实就还蛮大的哦，但是这个白海豚目前还不是最靠近我们的时候，到底什么时间点大家更要留意呢？时间交给华仙。就从今天晚上开始，一路到明天的白天这段时间，风雨会是越来越明显。我们现在看到这一张是晚间8点40分最新的警报单，目前呢整个海警的范围依旧是台湾的北部海面跟台湾东北部海面。现在白海豚台风还是维持一个中度台风等级。那么目前它距离台北的东北东方大概是390公里的海面上，持续呢是往西北西转西的方向来逼近我们当中。就算这一次看起来它不是直扑台湾而来，可是它的7级风暴风半径依旧是蛮广的，现在呢维持在250公里，所以预估持续往西移动的过程当中，大概在明天中午的前后会是最靠近台湾的时间点。最近的时候呢，它的中心距离我们的北海岸大约只有270公里，所以可想而知，今天入夜到明天白天这段时间是它最接近的时间点。风跟雨的部分当然会持续增强，因此目前我们透过了雷达回波图，要带您进一步来关心今天晚上最新的降雨都落在哪里呢？现在它的整个外围环流云系持续带了进来，因此包含像是台北市的士林区的山区、宜兰的大同，还有像是呢北投一带，目前呢都持续在飘雨当中。今天目前来看，时雨量都不是太大，可是要告诉大家一个数据，就是今天的每10分钟的雨量相对是比较惊人。一般呢，在市区10分钟的雨量，如果说超过了15毫米，这是瞬间蛮大的暴雨。而今天包含像是在台北市的市区，一度在下午的时候10分钟雨量来到了14毫米，而这在新北市的土城也来到了16毫米的10分钟雨量。所以大家会感觉，怎么我一出门刚好遇到了一段的间歇性的阵雨，相对都是比较明显一点。而至于未来的降雨状况又会是如何呢？4分割当中要告诉您的是，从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预估就会是白海豚台风距离台湾最靠近的时间点，所以一路到了明天的白天，整个中部以北，尤其是山区都要注意，可能会有豪雨，局部还会有大豪雨以上等级。而至于台中以北的平地，也要注意，可能会有大雨到豪雨等级。预估要到明天的晚上，周一的清晨之后，才会慢慢的减缓下来。所以最后几个重点要提供给大家来参考了。以风的部分来讲，今天晚上包含像是澎嘉雨，还有像是宜兰的头城，都已经观测到了12级以上的强阵风，这样的风力有可能到明天还会持续出现。豪雨的部分，目前包含了新竹还有苗栗的山区，都发布了大豪雨警戒。另外像是基隆北海岸、新北市山区、桃园跟台中山区，同样是达到豪雨等级。竹苗山区预估这一次的总累积雨量还上看了500毫米。最后要看到浪的部分，因为现在包含了晚间最新的观测，就是在澎嘉雨已经观测到了6.6米高的长浪，至于马祖呢也观测到超过6米高的长浪，预估这样子的长浪现象还有可能持续发生。气象署持续针对的北海岸地区，还有包含的东北部海岸一带发布了巨浪告警，所以提醒大家，今天晚上、明天白天不能掉以轻心。时间交还给作恒。好，谢谢玉涵。不论有没有放台风假，如果明天要外出，尽量是不要去海边跟山区，因为从今天晚上开始，整个北台湾的风势不断在增强，包含基隆八斗子强风卷起了工地沙尘，让整个街道雾蒙蒙的一片，甚至还飞进骑士眼睛里面，险象环生。包含强风也造成宜兰的路树倒塌，还占据了车道。
广告帆布甚至被吹到摇摇欲坠，开车要特别小心。而在宜兰市区，就有一间西装店的老旧招牌，当下不敌强风，应声吹倒，差一点点击中骑士。车辆停等路口，眼前一面招牌砸向路中，落地炸裂成碎片。当时对向还有机车经过，差一点点就遭殃，招牌碎成一片片，要是扎伤人车可不得了。8号早上，宜兰风势逐渐增强，武营街上西装店的一块招牌因为老旧松脱被吹落。但无独有偶，瞬间强风也造成中山路3段邮局前2度发生瓷砖掉落。对，我等一下会再打一些指示标语。邮局人员紧急用红龙封锁现场，通知停放附近机车赶快移走。宜兰的风咻咻叫，广告帆布被狂吹，令人担心会酿成意外。厂商要来拆了，但是可能还不知道怎么拆。帆布被吹到只剩一边贴着钢架，行经车辆速速开走，就怕随时掉落。中午11点多，五节乡文心路2段也有路树不敌强风倒塌，占据内线车道。工作人员在大风中抢时间，将路树锯断，排除障碍。也有民众担心，越晚风越大，火速将广告看板拆除下来。镜头转到基隆八斗子，强风卷起附近工地沙尘，街上雾蒙蒙一片。刚刚一开始是以为是失火了啦，然后后来才发现好像是就是沙子还是什么的，整个都是沙啊，然后吹到真的是，而且这样骑车什么的，眼睛跑进去有够不舒服，也蛮危险的啦。我刚刚去停车场那边就有风沙一大堆。工地紧急调派水车，透过洒水抑制飞扬尘土。北海豚台风威力持续影响各地，民众千万不能大意。东森新闻吕国宝、练志豪、王佑金，宜兰基隆报道。而它目前的暴风半径呢，其实是跟上一报相比有略微缩小的情形。目前它的季底风暴风范围是250公里，实际风是80公里。不过以这样子的台风逐渐的往西北西的方向通过台湾的北方海域，我们目前呢发布的海上台风警报的区域包含了台湾的北部海面以及台湾东北部的海面，可以看到目前它的暴风圈都已经涵盖到这样子的区域，而未来它在比较往偏西北西的方向移动的过程当中，也会为台湾附近带来局部的强风以及豪雨，提醒海上航行作业船只一定要严加戒备。而我们在陆地上面也要多加注意，在今天晚间到明天的白天是它所带来风雨最明显的时期，海面的浪高也明显偏大，并且有长浪的情形，所以提醒大家在这个周末尽量避免前往海边活动。那我们来看到目前的降雨情形，从雷达回波图上可以看到，台风外围的这个环流雨带是持续的在影响北台湾这一带，而中部以北这边随着台风逐渐的往西边靠近，在这样子降雨的情形也会逐渐增多。山区的部分是属于迎风面的区域，所以说在山区加上地形的作用影响之下，在今天晚间、明天白天这段期间的降雨会相当的显著。我们从目前的雨量观测上面可以看到，其实在嘉义以北到东北部的这一带，今天都有一些断断续续的雨势，其中比较大在彰化以北到新竹这边，整体的雨量上面累积来到了50到70毫米，宜兰这边的山区也有在50毫米左右。而我们从未来整体的降雨趋势上面可以看到，今天晚间到明天的白天这段期间，整个北部地区和中部的山区降雨都是比较明显的，尤其在北部山区这边的雨势累积起来会比较有部分的地方来到局部豪雨等级或是以上的降雨。那在中部这边的也会有一些断断续续的降雨，而中南部这边的雨势上面主要是随着台风逐渐的往西移动，台湾附近的风场转成西南风之后，降雨的时间上面会比较增多一些，所以可以看到从明天晚间一直到10号的清晨这段期间，中南部这边是有一些断断续续的下雨，尤其在南部地区近山区的地方也有一些局部大雨的情形。北部这边的降雨跟前期相比就有比较明显减缓的趋势，而到了周一白天，整体来说中南部是整天断续的有一些阵雨或是雷雨，其他各地则是可以转成午后雷阵雨的天气形态。那我们目前呢，我们可以看到雨量预测的部分，在总雨量方面，我们从7号一直到10号这段期间的降雨，其实是以今天晚间到明天白天是最为的显著。那我们在各地整体的预估雨量上面，我们可以看到，在整个山区部分，其实都有200以上的总雨量，在
北部这个地方，尤其是台中以北的到新北这边的山区呢，雨势上面是比较明显的，有总雨量累积来到350毫米的情形。我们来细看北台湾这边。最大的总雨量的预估就是在苗栗以及新竹的山区，预估可以来到300到500毫米左右；而在桃园市还有在新北市这边的山区是在200到400毫米，宜兰山区也有200到300毫米，跟台北市的山区是一样的。那这样子的降雨呢，大致上在今天晚间到明天的一整天，就是整体降雨的累积的情形。那在中部的附近呢，也可以看到台中的山区累积雨量也是比较偏大的，可以来到200到400毫米。那在南投这边的山区，则是来到150到300毫米左右。而这我们可以看到，在未来持续大家要特别留意安全的问题哦，因为从今天晚上开始啊，这个台风的风雨是最剧烈的吗？时间交给华仙。这个白海豚这次虽然没有直扑台湾而来，可是它的暴风半径依旧是维持280公里，所以对于我们来说呢，它就在家门口。它的外围环流云系，今天一整天我们也看到了，整个中部以北地区雨开始下，风也蛮大的。那么这一条路线呢，预估它会持续往西北西的方向来前进。现在距离台湾大概还有400公里的海面上，不过往西移动的过程当中，预估就会在明天中午前后，这个白海豚几乎是会在台湾的正北方，也是最靠近台湾的时间点。最靠近台湾的时候，距离台北市大概只有300公里，但是距离整个北海岸一带大概只剩下270公里，所以北海岸的风雨会是更加的明显。今天很明显，它的外围环流云系刮进来之后，今天很多地方都出现了强阵风，所以包含像是宜兰的头城、台北市的大屯山标出了12级以上的强阵风，而台北市的文化大学这边也标出了10级以上的强阵风。这样子的强阵风今天都还会再持续的出现，而且今天晚上到明天的白天就是风雨最明显的时间。现在这个时间点，哪些地方雨正在下呢？我们透过了雷达回波图，要带您进一步来关心。现在的雨呢，一阵一阵的间歇性的阵雨持续带了进来。以今天目前的累积雨量来说，在中部地区相对会是比较大。不过今天如果说北部地区的观众朋友，你有出门，可能会觉得这雨也来得太瞬间了吧？但是好像下了大概半小时，雨又瞬间结束。确实，今天主要的雨呢，大概都是比较这种瞬间的短延时强降雨。因此今天呢，我们看的是不包含的时雨量，我们来看10分钟的降雨。今天的10分钟降雨呢，其实包含像是台中的雾峰出现了25毫米。我们通常每个小时超过40以上就算是大雨，结果它光是10分钟就下了25，在台中雾峰出现了短延时的这种比较强的雨势。而另外像是新北市的土城也下了10分钟有16毫米，台北市区10分钟也下了14毫米。这样子的瞬间降雨呢，是在双北市地区今天都是非常有感。现在晚间的8点10分，目前包含了宜兰一带，还有像是台中和平这样的雨还持续在下，所以今天一整天的累积雨量，还有包含现在警戒区域在哪里呢？台中和平的山区目前累积雨量大概是69毫米，一整天累积的雨目前看起来还不多，但是气象署也提醒了，真正的狂风暴雨还没有完全进来，所以现在已经提前发布了豪雨特报。现在像是新竹苗栗的山区都发布了大豪雨的警戒，另外像是基隆北海岸、新北市的山区、桃园山区跟这个台中的山区都是发布了豪雨警戒，其他像是中部以北地区也是发布了大雨警戒，所以未来它的影响时程到底会如何来变化这样的风雨呢？从今天晚上开始到明天的白天，就会是暴风圈通过我们北部近海最靠近的时间点，所以北部地区要注意会有风强雨骤，中部以北地区雨势相对也会比较明显，而这像是马祖的话，预估到了明天风雨也会比较强。到了明天晚上，一直到周一的清晨，暴风圈开始接近到了马祖一带。不过北部地区的雨虽然开始逐渐缓和下来，中部地区、南部的山区还是要注意会有间歇性的降雨。所以再次提醒大家，今天晚上深夜一路到了明天的中午前后，都会是风雨最明显的时间。时间交还给作恒。